这边没赶到，怎么就换个海语？哇，你看，这边，这里也是。 你看，这里也是花鹿雀。它在这里，这是花鹿雀可以啊。看，这是花鹿雀可以啊。老婆，铅笔。 这个螺种也够大，这个是闪控喷枪。这么大，应该进去寻找一下。进去一个，你看，大厅呢。 哇，你看，哇，你看，哦，哦，老婆，你看那边，你看哪里有？有啊，你看，这一段都是隐藏的，我先扔上去，我再往里面找一下。 你看，像这种有沙的，又是船底的，应该有海货隐藏的。哇，你看，一只铅板子，老婆。哇，你看那边有一只。我这隐藏着，这是。 哇，就是够大的，这是只花鹿雀，你看，有几十公分呢，这是够大的。它的，你看它的两个大爪，跟我的手臂一样大。你看，这还有一只，但是钻不进去。 哇，还有一只那么大，装不进去，那就算了，别处再找找吧。你看，拿来铅笔，我要捆一下。你看，它捆了。哇，来这边再看看。你看，带着，带着。 那条船比这条船小，那边去再找一下。你看那条船够大，找一下。你看，这整条船下都是青口。 哇，一大片青口，蛮多了，海里也爬不进去，爬进去的全身都湿了，那就不要。出来了也有几个小时了，你看，赶了2个地方，这些红布，这些红布，垃圾全部带上，这是垃圾，拿到垃圾场去挂。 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感谢朋友们一路以来对我的支持关注，拜拜。